来个大长腿啊！来，媳妇儿快，慢点啊，太烫了。吃个大鲍鱼，哇塞，这大哥！很多人就说不会吃大鲍鱼啊，然后呢，今天教大家怎么吃啊？把它抠掉啊！哇，太烫了，抠掉，看看这个绿色的不能吃啊，绿色啊，绿色是它内脏，这个吃多的话不好啊，会头晕，一定把它去了啊。然后呢，剩下这块的话都可以吃啊，看大肉，特别 Q 弹啊，来，这是大锅。